就算不好玩的话也没关系，就再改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尤涵宇，然后目前就读于国立台北教育大学艺术与造型设计学系的硕士班1年级。然后我的这个作品是叫做123森林守护神，然后我的灵感是取决于之前的传统游戏123木头人，我想要把它改变成不是路上走，而是在桌上也可以玩。那他喊的也不是123木头人，他喊的是123小兔子注意，123小刺猬注意之类的。那玩家会需要，双方玩家都必须去记得说每一只动物的位置跟它的名字。这样操作小动物的会是在森林观察家的它会变成森林观察家，然后观察这些小动物的移动，所以它在过程当中会不断的停下来再走。再走，停下来再走，那他就会学习到说，原来这个小动物要回他的家会遇到这么多困难，要一直停下来，然后遇到阻碍，其实是因为森林砍伐过度的关系，所以就会把那个停下来的行动，然后跟这个森林主题做结合。然后会选用绳子，是因为我觉得它比较有变化性，像是这样。这个麻绳的话会比较有阻力，像现在这个棉绳就会比较滑，所以小朋友就在不同的套件的绳子里面，它可能商品化之后可能会有不同的材质，然后让小朋友增加难度啊，替换难易度。因为如果今天换成比较粗的，像这样的线的话，穿透过去的话，可能就没有那么滑顺的移动，就会比较需要耐心。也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让小朋友学习到不同材质的阻力。然后也有学习到说，像这个小动物的话，是现在森林被破坏比较严重的小动物。那以后的话，可以把它改成海洋主题啊，或是濒临绝种动物主题啊。然后小朋友就会在过程当中就学习，他是亲手送这只小动物到那个森林守护地，没有干净的栖息地这样。有没有哪一个作品今天比较印象深刻的一个作品？我觉得是幼稚园植物，这样手转就会有鸟叫声，然后还有山猪叫声，然后还可以吹陶笛啊，各种声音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厉害，因为我没有想到说，原来就是木头玩具也可以往声音这个方面发展，这是我没有想到，所以印象很深刻。很多想法都需要有实践的机会，因为如果没有这个比赛的话，我可能也不知道说这个东西。大家会觉得有兴趣啊，因为我觉得作品需要被人家看到，会需要有这个机会。然后我觉得今天大家的作品也都很不错，就是有给我就是更多灵感在木头